这个是水哦，不过它的水瓶做得很特别，很像酒瓶的样子。小朋友拿应该是比较吃力一点，要小心哦。你要吃吗？老爸，你要吃辣味螺肉吗？不用，不用叫我。不，不要辣，这是我的。啊，他喜欢。这间餐厅是白龙吗？好像是，这间是海鲜拉面呢。那个字念有花枝、干贝，还有大只的虾子，还有蟹肉棒、咸味棒，这不知道什么。鱼肉哎、欸，是真的纯正的海鲜拉面，不过一碗要200多块，有点贵。最近没有想要吃这种价位的。可是这样算划算了。对，虽然有到这个价值，是真的有。你去百货公司楼下，你吃200多块，而且它还有两只虾哎。不要虾子，虾子要剥要等一下哦。白龙拉面。白龙拉面，这个应该是鸭的面吧？因为白龙拉面又有鸭。话说回来，你们觉得面的味道怎么样？真的耶，我还没吃哎。老公好有知识啊。像亲子冻的，上面是猪排吗？猪排冻饭盖饭，哎、欸，好像很好吃哎。你担心的没有熟的问题，好像也没有这个问题。稍微这边有一点，但是没有熟的。因为亲子冻就是专门做成这样子啊，对，给它焖一下就会比较好吃了。好吃哦。嗯。哦，鸡翅哎，它鸡翅看起来皮很。很脆，很扎实、里面的肉感觉好像都要炸出那个皮的感觉哦。啊，好烫，很烫哦。要柠檬，要柠檬。哎、欸，可以柠檬，加一点柠檬汁怎么样？OK 吧？不高哎。哦，你要在自己的面加柠檬吗？帮我加。好，帮你加、一些些就好。因为你要加在你的汤里面。柠檬海鲜拉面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等一下不够再加。这样，哦，变好吃了。哇！老王都不开心了。就专心吃面喽。